大家好，我叫胡焕，来自小米计算平台，是小米的数据集成领域的负责人。主要的技术方向是 Flink CDC 与 Flinksql。很荣幸今天能有机会与大家分享。今天我带来的分享主题是基于 Flinksql 的小米实时数据集成实践。今天的分享包括四个章节。第一个章节，我会介绍实时数据集成在小米的发展和现状。第二个章节会介绍我们在实时数据集成研发过程中的一些思考与实践。第三个章节会介绍我们目前尝试孵化的数据集成引擎的详细设计。第四个章节会介绍数据集成引擎的后续规划。在开始分享前，请允许我先介绍一下小米计算平台。小米计算平台现在负责小米集团的一站式数据平台建设，体现在产品上就是数据工厂，然后是提供全链路的数据计算的基础设施。在开源项目方面，大家比较熟悉的 Spark、Flink、Iceberg、Hive、ES 还有 Yarn 等等，在小米都是由计算平台在负责。这里要给大家提一下小米自研的消息中间件 Tenors，也就是正中间的这个篮筐。这是因为 Tenors 在今天的分享里出镜率比较高，大家就简单的把 Tenors 替换成大家比较熟悉的卡夫卡。这两个消息队列对于今天的分享内容来说几乎没有差异。右下角的红框是数据集成，数据集成目前的主要目标还是负责数据的入湖跟入仓，但数据集成的建设目标是建设各种异构数据系统之间的对接能力。这个能力也会拓展到数据的出湖和出仓场景上，比如说我们现在已经实现的写入到 Tenors 和 Doris，所以我们是将数据集成作为了一种基础服务。这一页我介绍一下小米的实时数据集成的一个演进。下方的这一条链路是小米的第一版实时数据集成同步链路。这条链路有几个特点。第一，这是以消息队列为核心的链路，这里采集模块与集成模块都是作为消息队列的插件来实现的，所以这个时候是没有独立的数据集成产品，配置实时数据集成的过程就是组合消息队列插件的过程。第二，这是基于库度实现的实时数据集成，如果只考虑到数据集成场景的话，库度其实是完全够用的。但库度与数据湖架构相比的话，第一个是成本比较高，因为库度是有独立服务，但数据湖没有这个独立服务。第二个是库度没有办法用一个实时作业去消费库度中的数据，也就是说，我们只能把数据接入这个环节做成实时的，但接入之后的数据仍然只能做离线的处理。相比之下，数据湖就可以接实时作业进行实时的消费，整个数据链路全部都可以实时化。第三，大家可以看一下左下角啊，这个代表全量同步步骤的虚线。在脑架构中的话，我们的这个 source 插件与 sync 插件是完全解耦的。sync 插件甚至感知不到 MySQL 的存在。所以全量同步步骤以及全增量无缝衔接的这个过程，只能由 source 插件来负责。这个造成的后果就是每一条同步链路只能用于一张 MySQL 的表。这个曾经造成对 MySQL 的极大的一个压力。那么现在的话，我们是基于 Flinksql 实现的这个牛皮一体的架构，这样子对采集端也就没有要求了。脑架构介绍完了，那么在去年，小米计算平台开始推进数据湖架构的建设，我们最终的选型是 Flink 加 Iceberg。实时数据集成作为数据入湖的环节，在这次项目中也整体升级到了基于 Flink CDC 和 Flink SQL 的新架构，也就是上方的这一条链路。这两条链路看着可能还有点相似，比如消息队列的话，都还在正中间的这个 C 位，但是现在数据集成已经有了独立的数据产品，消息队列虽然还在整个解决方案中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组成部分，但数据集成的核心模块现在是建设在 Flinksql 中。同时在新架构中，我们仍然采用了采集作业与集成作业分离的方式。
这与 Flink CDC 的设计思路实际上是有一些差别的。下个章节我会做具体的介绍。那这是我们目前的一个业务规模。数据库的实时入户场景，MySQL to Sbog 还有 TIDB to Sbog 分别是有2500多个作业和200多个作业。然后 MySQL 的 Flink CDC 的采集作业目前是有500多个。除了数据库的实时入户场景，我们同时还要处理数据库的离线入仓，也就是 MySQL to Hive，目前是有4500多个作业，还有消息队列实时入户的这个作业有400多个，还有消息队列实时写入 ES 有3000多个作业。其实不包括不止这些哈，我们还有非常多的场景没有列进来。所以这给我们提出了一个要求，就是我们需要尽可能的把这些场景由同一个引擎支撑起来。我们希望这个引擎同时可以支持离线跟在线，然后数据库跟日志场景，还能有效的屏蔽各个数据系统对接时的差异。对，后面的话我们会详细介绍，就是第一个是我们在基于 Flinksql 的一个实践，第二个是我们正在尝试孵化出这个数据集成引擎。下面我会介绍一下我们的一些实践。我们的第一个实践是跟 Canlog 有关的。首先是我们认为通过 Canlog 方式引用表是一个非常好的实践。一方面是开发效率非常高，用户的话不需要手工构造 create table 语句。尤其是在列比较多的情况下，这个手工构造过程既繁琐也容易出错。第二是结合自动注册 catalog，我们可以避免敏感信息的泄露，尤其是像连接信息和明文密码这些东西，我们是不希望它出现在用户界面中的。但这带来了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很多数据系统的 connector 本身是没有提供 catalog 实现的。这里我们引入了 Netflix 开源的元数据管理框架 Meerkat。对，Meerkat 本身已经实现了很多与数据系统的对接，然后我们是利用了 Hive Canlog 的 generic 特性，这个特性可以支持用 Hive Canlog 来管理其他系统的表，我们用 Meerkat 去实现了一个 Hive Metastore 的接口，然后将 Hive Canlog 的操作都凑传到 Meerkat 里实施，通过这种方式，我们变相实现了其他数据系统的 Canlog。这个方式的缺点在于，增加了类型转换的复杂度。比如说原生提供的这个 Sbog Canlog，它只需要关注 Sbog 类型与 Flink 类型之间的双向的类型转换。它多了一层 Meerkat 以后，这就变成了三方的类型互相转换。这里其实很容易产生问题，所以建议大家是有原生 Canlog 的情况下，尽量使用原生的 Canlog。第二个问题就是健全。之前手工构造 create table 语句虽然繁琐，但是呢，就是因为它本身要求一些连接信息跟账号信息嘛，所以你能创建完成，就说明你肯定是得到了授权的。但自动注册 Canlog 就规避掉了这个过程，所以我们引入了 Apache Ranger，这是一个安全管理框架。我们基于 Apache Ranger 做了一个插件，在运行时实施表级别的健全。避免用户访问无权限的 Canlog 和表，这是我们实践的一个效果展示。配置一个实时集成作业，只需要一条 inserting to 语句就可以了。我们在 FlinkSQL 的模板架中会解析这个 SQL，然后自动提取出其中的 Catalog，并且去自动注册。你看，比如说这里头的。Sbog 还有 MySQL 的 Canlog 还有 orders 这个表，这些都是我们，就是这三个 create Canlog 跟 create table 都是我们的模板架自动实施的。对，当然这个代价就是没有那么灵活。比如说如果我们想手动换成 MySQL CDC 的 connector，那就需要用一些方式去影响 Canlog 的行为。所以具体到这条展示的 SQL 的话，它实际上是一个离线同步的作业，因为我们 Canlog 里默认使用的是 JDBC 的 connector。那么
跟该 log 有关的这个实践，我们一直继承下去了，然后一直到最终的引擎设计里面，其实也有体现。这一页是与 MySQL 相关的实践，我们对照着下面的图，从左到右的说吧。就是首先是采集端，MySQL 现在基本上都配置了主从同步。为了避免对主库造成压力，我们的采集作业都是连接的从库。那小米目前配置了采集作业的 MySQL 集群是超过了500个，几乎每周都会有从库切换的这个操作。那以前每次切换从库都会造成采集作业中断，需要人工介入，这其实非常消耗精力。所以我们是基于 GTID 开发了断点续传的特性。GTID 是 MySQL 的全局事务标志，在所有的主从库中都是全局唯一的，而且它跟 binlog 是一一对应的。采集作业在检测到连接中断之后，会尝试通过 Meerkat 主动拉取最新的 TOP 结构，再从中选择一个可用的从库，然后再基于 GTID 进行自动的断点续传。那么这种方式的话，我们保障了整个采集过程的连续跟稳定。第二个是关于采集账号权限的，这是影响到我们引擎选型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目前的 CDC 技术在采集 MySQL binlog 的时候，都需要一个叫做 replication slave 的权限。但这个权限的话，是整个 MySQL 实例级别的。而 MySQL 实例上往往不只部署了一个数据库，开放 replication slave 权限就等同于把实例上所有数据库的读权限全部都开放了，这对 DBA 来说是完全不可接受的，所以我们最终采用的方案是把采集作业跟集成作业拆分成两个独立的作业，只在采集作业中使用这个权限较大的采集账号。再由采集作业把不同的 DB 的 binlog 输出到各自的这个 binlog topic 中，在集成作业中就只需要使用常规的子账号，这样就避免了权限泄露的情况。同时我们这个引入了 DB 级别的 binlog topic 也解决了第三个问题，就是多表同步的时候会造成连接数过多。每一个采集作业都需要与 MySQL 建立连接。当我们的这个连接非常多的情况下，就会对 MySQL 的服务造成压力，所以我们需要尽可能的去合并采集作业。以目前的这个解决方案，就是我们采用独立的采集作业，用 DB 级别 binlog topic 做隔断，这样子我们就直接避免了每个集成作业都去直连 MySQL 进行实时的采集。下面我们进行 TIDB 的分享。TIDB 是国内一款非常优秀的这个分布式的关系型数据库哈。就 TIDB 与 MySQL 相比的话，最显著的特征是单表数据量大了一两个数量级。我们目前处理的最大的 TIDB 单表是300亿行，有接近14T。那么这个规模的单表跑，就是即使是跑一个单纯的 P 作业也需要做一些针对性的优化，这其实促使了我们在架构上去做出一些调整。然后第二个特征的话是 TIDB 自带了 TICDC 的组件，TICDC 直接采集数据变更事件，并且直接输出到消息队列中。在 Flink CDC 2.2版本发布之前的话，这基本上是唯一的对 TIDB 进行 CDC 的方式。然后第三个是 TIDB 自带了快照机制，这个机制是就是尤其是对全增量同步的这个无缝衔接是非常友好的。然后我们在处理 TIDB 的实时数据集成中面临的主要的挑战还是来自于数据规模，我们的很多优化也主要是在全量同步的这个阶段。这是我们的第一个优化，是 Iceberg Write Distribution Model。大家可以看到哈，就是数据集成它其实本身的逻辑非常简单。这里头的 stage 可以看到，除了 Table Source Scan 的话，直接就是 Iceberg Stream Writer，并没有其他的 stage。
那么这里头的话，我们的 table source scan 读取到数据之后，如何把数据发送给 Iceberg Stream Writer？这里有两种模式。第一种模式是 None 模式，也就是我们左下角的这个图。None 模式它是为了优化入湖速度去设置的一种模式。None 模式里，Writer 不占用单独的 stage，而是直接在 source 的 task manager 上直接写入到 Iceberg。这个模式里，因为少了一个 shuffle 阶段，那如果 source 本身的数据均衡做得比较好的话，它的入湖速度是非常快的。但是因为每个 writer 都会写入到所有的 partition 中，它产生的这个写入文件的数量就等于 partition 的数量乘以 writer 的数量。当表规模非常大的时候，就 partition 也很多，writer 也很多，这就会产生大量的文件，对 compaction 会造成很大的压力。然后第二种模式就是哈希模式，也就是右下方的这个图。哈希模式是专门为小文件数量优化的，它保证小文件数量的它的方式就是保证每个 partition 只能由一个 writer 写入，但是这个分配的方式是用哈希算法去进行分配的，因为 partition 的数量非常少，我们通过哈希算法分配到 writer 的时候，几乎是无法避免的会产生数据倾斜。一部分 writer 会写到多个 partition，然后有一部分 writer 会被完全闲置。那么，为了解决这个哈希模式这个分配问题，这里头呢，我们引入了一个叫做 partition custom 的模式。这个模式里呢，我们是针对了最常用的 bucket 跟 chunked 分区的这个特征，我们直接按照顺序逐个分配 partition 到 writer 上，这样子就尽可能的保证了 partition 跟 writer 是尽量均衡的对应上去的。那么，这样子优化了之后，就是在保留了小文件数量优化的这个前提下，我们解决了数据倾斜的问题。这个优化的效果非常显著，我们全量同步阶段的性能是提升了3倍以上，那么在我们一个典型的测试作业中，就756 GB 的数据，我们的同步耗时是从106分钟直接降到了32分钟。然后第二个是优化是关于 Iceberg Write Delete Storage 的优化。左边的这张图是 Iceberg 实现 Row Never Delete 的核心逻辑。Iceberg 中有一个 Delete Storage 的缓存，它会缓存 Checkpoint 期间的所有的新增操作。在遇到了更新和删除操作的时候，会尝试从 Delete Storage 中移除对应的记录，然后再根据是否真的移除了记录来决定是写到这个 equality delete file 还是 position delete file 里头。所以正常情况下，Iceberg 一次 checkpoint 会提交3个文件，但是在做大表的全量同步的时候，delete storage 呢就经常会因为缓存太多的数据而触发 OOM。我们前前后后优化了很多次，最终的话，我们是决定直接跳过这个 delete storage 的阶段。因为我们发现哈，就是全量同步阶段的话，其实只有插入，并没有这个更新跟删除操作，所以实际上是用不到这个 delete storage 的。移除了 delete storage 之后，内存占用是直线下降，从12 GB 直接降到了4 GB，下降了60%以上。当然这会导致一个问题哈，就是因为增量的实时同步是一定要依赖于 delete storage 的。那么采用了这个优化，就导致我们没有办法把全量同步跟增量同步放在同一个作业中执行了。最终我们的 TIDB 实时进行作业就被拆分成了两个单独的作业。下面的图就是整个流程。第一步就是在执行，就是在正式开始实时集成之前的话，我们需要就先启动 TICDC 作业，向消息队列中输出 CDC 事件。然后启动了实时集成之后的话，我们是先跑起 batch job，batch job 是基于快照去读取 TIDB 的全量数据。
在 batch job 执行完成之后，我们再跑起 stream job，从消息队列中消费 CDC 事件，并且跳过快照时刻之前的所有事件。在这里，我们把 batch job 和 stream job 一起放在了 Flink application 中，因为我们觉得就是虽然权重量是两个独立的 Flink job，但是实际上它还是为了完成一个任务的。我们还是尽量希望它只有一个提交动作，我们尽量避免去手工去调度两个作业。这里我们就提一下 Flink application 的这个概念。下方的图是我从 Flink 官网上拖出来的。就是现在企业里头用的应该大部分都是 application model。我们把架包提交到集群上之后，main 方法里，就是 main 方法这个主线程里跑的代码，就是我们的 Flink application 的这个逻辑。当然在 application model 下面，我们的 main 方法本身它就是跑的 job manager 上的，但是逻辑上的话，main 方法是属于独立的 Flink application。我们每次调用 execute 的方法创建的是一个 Flink job，Flink application 里可以创建很多 Flink job，而且我们可以为每个 Flink job 创建独立的执行环境。那具体到 TIDB 实时集成，虽然 batch job 和 stream job 是独立执行的，但本质上的话，它还是只是两个阶段。所以呢，我们就把牛皮一体的调度逻辑放在了 Flink application 中实施，先调度 batch，然后再去调度 stream。然后这样子的话，在用户角度看起来的话，他们还是同一个作业。下面是关于 Schema Evolution 的一些实践。首先是 schema job，我们引入 schema job 的原因是因为一个系统数据系统之间的话，因为它本身语义上是有区别，那么一些类型定义可能是没有办法直接应用在目标的数据系统里头的。比如这里头展示的一个典型案例，MySQL 中是有字段默认值这个东西的，那 SBOG 目前的版本是还不支持，所以我们在实施了这个表结构的同步之后，我们还需要追加一个 schema job，把默认值也刷到 SBOG 的存量数据中，这样子就模拟了 MySQL 的这个默认值的语义。抽象出 schema job 这个概念，就是为了在这种情况下尽可能的保障原系统跟目标系统的语义一致。我们把 schema job 放到了一个 case 中，继续考察。这个输入的 SQL 在前面其实咱们提到过，这是一个离线同步的 SQL。这里用到了 Slack 的新，但是在实际执行 Flink job 的时候的话，我们的这个 Planner 会把 Slack 的新展开为具体的列。接着我们的 MySQL 发生了 Schema 变更，随后我们就实施一次 Schema job，以保持 SBOG 表结构与 MySQL 表结构的同步。注意这里的 Schema job 与上页的是略有不同啊，因为在实际落地的时候，我们是把 Schema Evolution 的这个过程也放在了 Schema Job 中。Schema Job 完成之后，那个我们原有的这个 SQL 其实是可以继续使用的。这一次我们的 Planner 在展开 Slack 新的时候，就会按照新的这个表结构进行展开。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发现，如果我们把 Flink SQL 跟 Schema Job 结合起来，然后再把这些逻辑都搬到 Flink Application 里，就可以在同一个作业中实现 schema evolution 了。那接着上一页的思路，离线作业的 schema evolution 就是最上方的这个图。我们每次在执行 batch job 之前，总是先执行一次 schema job，去保证这个原表跟目标表的表结构一致，这就非常简单的完成了这个 schema evolution 的这个过程。对。然后实施作业去实现 Schema Evolution 的话，就是中间的这张图哈，我们依然还是这个思路，就是首先我就先跑起一个 Schema Job，然后再去跑 Stream 的 Job。但是在这里头的话，我们的 Flink Application 需要一直等待 Stream Job 跑完，当然它有可能一直跑不完哈，如果是一直没有发生什么异常或者是 Schema 变更的话。但假如说发生了 schema 变更，然后我们的 application 判断 stream job 是因为 schema 变更而退出的，
那我们的 Flink application 就需要去调度一个 Schema job 去执行 Schema Evolution 的过程。在 Schema job 完成之后，我们继续调度 Stream job，并且循环这个过程。再结合前面提到的 TIDB 的实时集成中对 Batch job 和 Stream job 的这个调度，我们现在看到了 Flink application 的这三个应用场景。把这三个应用场景结合起来的话，整个引擎的设计基本上就出来了。下面我会详细介绍一下引擎的设计。这是我们的设计目标。我们再回顾一下，就是我们希望这个引擎呢，既支持实时，也支持离线，同时入户出活、入户出仓也全部都要支持。然后核心特性的话，流批一体跟表结构的自动同步也是必须要实现的。然后数据库场景还有消息队列的场景，我们也希望都全部都支持。那么目前我们的引擎的话是全部都已经实现了。这是一个总的架构图，我们暂时称这个引擎为 MIDI，DI 就是 Data Integration 的意思，很直白的一个名字啊。MIDI 的核心逻辑我们全部都放到了 Flink Application 中，Flink Application 会在适当的时机调度三种作业。Batch job、Stream job 还有 Schema job，因为这个我们之前都提到过。整个 MIDI 的输入的话是一条 SQL，这条 SQL 实际上是包含了我们自定义的一些语法，我们称为 MIDI SQL，后面会有介绍。SQL 中我们主要会解析三张表，第一个是 source table，也就是我们的左边的元数据系统中的表。第二个是 sync table，也就是我们右边的目标数据系统中的表，还有 middle table，也就是这个下方的长条，代表的是包含了原表的 CDC 事件的 binog topic。由于我们采用的采集作业与集成作业分离这种方式，在这里头我们是不需要去关注采集作业的细节。然后这里头还有一个大圈圈啊，就是 Flink，就是 Application State Backend 的概念，下一页我们会详细介绍。这里展示的是包含了 Schema Evolution 的流批一体的完全体的版本。MIDI 的话，首先会调度一个 Schema Job 去确保原表跟目标表的表结构完全一致，然后呢，再调度 Batch Job，然后 Batch Job 跑完之后，再去调度 Stream Job。这里头跟之前谈到的没有本质的区别，然后这里的每一个步骤都会记录一条执行日志，我们称之为 Flink Application State Backend，它实际上就是一个文本文件，与 Checkpoint 的目录是放在一起的。当作业中断之后，在进行恢复的时候，MIDI 需要首先从执行日志中找到我们当前正在执行的到底是哪一个 job，然后再针对性的执行相应的恢复动作。那回到时序图里，Stream Job 跑起来之后就会一直执行，一直到发生了 Schema 的变更，然后就是一个循环，就是 Schema Job 跟 Stream Job 的一个无限的循环。这里会有一个细节哈，就是通常消费到 DDR 事件的时候，我们的实时作业就要么忽略，要么就直接失败。所以这里我们开发了一个特性，就是令 Stream Job 在检测到 Schema 变更了之后的话，是正常的结束退出。这个特性呢，实际上会避免一些非常复杂的这个边界情况的处理。如果它异常退出的话，我们甚至有可能还需要先做一下故障恢复之类的，就会特别复杂。对，那么在这个设计思路下的话，Stream Job 也就成为了一种特殊的有限流。Stream Job 的生命周期与它执行的这一条 SQL 的 Schema 是强绑定的。Schema 失效了之后，Stream Job 就应当正常的结束退出，然后再由我们的 Application 去做处理。这是我们 MIDI SQL 的定义，主要是引入了三个语法：Stream、Author 还有 Stream With。其中 Stream 语法大家可能还有点印象，这是 Flink SQL 很早就抛弃了的一个语法。Flink SQL 现在从语法上并不区分批作业跟流作业，主要是以 source 是否为有限流来确定执行模式。但 MIDI 的话，因为要在跑起 job 之前就执行很多逻辑，所以呢，我们又在 SQL 中加回来了这个语法。Author 语法的话，就是用来开启表结构自动同
自动变更的，这个比较简单明了，就不多做解释了。然后 stream 位置语法是用来实施 new PET 的啊，因为 MIDI 的 new PET 的解决方案是基于消息队列的，所以我们用这个语法把消息队列跟原表关联起来。同时我们注意一下，这些语法其实是可以有限制的跟其他的 SQL 语法拼接在一起使用的。比如说我们蓝色部分的这个语句叫做计算字段，这样子的话就是除了简单的数据同步之外，我们还能引入一些 ETL 的能力。这是引擎的交互图，这比较小哈，大体的流程前面其实也说的比较具体，这里主要是为了补充一些细节。第一个细节是在自动注册开 log 的这个过程，前面提到过，自动注册的这个坏处就是没那么灵活。那么在这个环节里头，我们需要解析 SQL，并且获取这个 stream、author 还有位置这些关键信息，然后再根据这些信息去影响开 log 的行为。比如说，消息队列中，我们可能需要增加一个 format 的一个属性，然后表结构的话，也会从消息队列的表结构变成原表的这个表结构。这就是我们为什么需要重新去引入 stream 的这个语法。然后第二个细节，MIDI 在拼接 SQL 语句的这个步骤中的话，我们会把所有的列都展开到SQL 中，因为我们可能需要在其中增加一些类型转换的逻辑，比如说增加 CAS 的调用，甚至可能会增加 UDF 的调用这些。第三个细节是每次跑 SQL 或者跑 Stream Job 前，MIDI 都会先记录一下状态，再启动作业。设置这个细节实际上是提供了一个人工介入的机会，因为引擎并不总是可以正确处理所有类型转换场景。那如果引擎的表现不符合我们的预期，我们就可以手动变更这个 application state backend 中的这个 SQL 语句，等到作业恢复的时候，就会按照我们预期的 SQL 执行了。整个 application state backend 的设计都是纯文本的，目标就是方便随时介入修正引擎的行为。引擎中还有一些有挑战的点，我们还没有完全落地的。后面我会继续介绍这些点。首先是我们的这个 new PET 特性还需要继续打磨。new PET 在不同数据库中的实现是不太一致的。TFTP 的实现是最简单的，MySQL 就会复杂一些。现阶段的话，我们的引擎，实际上还是利用了 Flinksql 的 MySQL 的实现。我们计划是把 DBLog 算法的这部分从 CDC 中剥离出来，最终的目标是希望只用只读账号也能实现全增量同步的无缝衔接。Schema Evolution 目前的实现实际是有一些限制的，我们现在是直接从原表同步到目标表，这种做法的通用性强，实现也很简单。但原表如果在短时间内发生多次 Schema 变更的话，这种做法就可能会导致问题。未来的话，我们计划是基于 DDL 实现本身来实施 Schema Evolution，当然这会对架构有一些冲击。然后是我们计划基于 DBLog 算法去实现这个增量的定时数据补偿。我们考虑到实时作业在长久运行过程中是很容易积累这个错误的，积累到一定程度就可能会引发故障。我们希望在这个引擎中的话，能够定时的去做一个数据比对和补偿，以修复这些累积的错误。最后是考虑落地到更多的数据集成场景，以及寻求这个与社区共建的这个方式。目前我们的引擎还处在一个比较初级的阶段，欢迎有意向的同学一起沟通和参与建设。谢谢大家，今天分享就到这里。